一年一度的相見共融日就快到了，在10月25日和26日維園中央大草坪舉行的。現場有什麼呢？有攤位遊戲、義賣、義診、兒童和青少年的才藝表演，健全人士還可以體驗一下殘障帶來的挑戰，是免費入場的，所以一家大小約朋友同學一起來支持。才藝表演將會在星期六25日下午2點至6點半維園的中央大草坪舉行。我是李成聰，到時我都會在現場落力演出的，拜拜。大家好，很榮幸能夠擔任今年的復康大使，我希望透過今次的活動讓更多人體驗到傷殘人士生活上的需要，請大家踴躍支持復康力量需要的經費來提供職業培訓，讓傷殘人士可以自力更生，發光發亮。各位善長人翁，今年籌的善款將會幫助殘疾人士提供職業培訓，協助他們就業自力更生。雲福慈善基金將會用部分的善款在國內偏遠的山區重建一間破落的小學。一個這麼有意義的活動，你一定要支持啊！今年的主題還會有100條的小龍一起升空，哇，非常之精彩，到時一定會很壯觀。另外也有很多歌星朋友會去唱歌表演，所以這麼精彩這麼好玩的日子，記住一家大小到時見。高興八本連續四年參與和支持復康力量的相見共融日，希望請大家一起支持，請大家支持香港復康力量10月25、26號的相見共融日，多謝大家。相見共融，樂也融融，大家一起來感受我們的正能量。相見共融日，一起來維園為香港發放正能量。請支持復康力量，相見共融日，10月25、26維園見。這麼有意義的活動，大家一起來支持吧。